今天分享一道冰镇凉拌黄瓜，照这样做不好吃就是讲笑话。选好瓜，就在好吃的路上走了一半。选瓜，瓜蒂要鲜艳，瓜色要偏深绿色，瓜身材较直，瓜刺细密均匀，瓜尾比较短，这种瓜就是阳光充足，营养丰富，嫩而脆的瓜。将瓜放在淘米水里浸泡十分钟，除去表面残留物。如果家里还煮柴火饭的，有米汤更好。它们都是天然的有机溶剂，能吸附杂物，又对瓜本身没有伤害。浸泡十分钟后，清水冲洗干净，切掉瓜蒂、瓜尾，瓜尾是苦的。开几刀，切3厘米左右段，放一勺盐，一勺白糖，腌十分钟左右，趁腌黄瓜时炒点花生米做配料，小火慢慢炒，直到噼里啪啦响。把炒好的花生米带油一起淋在事先配好的葱蒜小米辣芝麻碗中，加一勺酱油，一勺老陈醋，少许蚝油，一勺花椒粉，一大勺辣椒油，拌一拌，哇，好香！把腌好的黄瓜放入漏筛中，再压一压，沥干水分，瓜要干才清脆。把沥干水的黄瓜倒入一个备好的玻璃碗中，倒入配好的料汁，用一只带套的手拌一拌，更有手工打造感。用保鲜膜封起来，放入冰箱中。天热了，想喝点冰啤了，取出冰瓜瓜装盘。一口冰脆瓜，一口脆花生米米，一口冰皮皮，偷着乐吧。